哎呀，这衣服咋穿呀？哎呦我去！零下42度，睡在车里面直接被冻醒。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二黑，我是开的一个二手柴油版的汽车，自驾俄罗斯穿越西伯利亚的。我们的车坏在这整整21天了，发动机说这2天到，所以我们就睡在车里面，好和修车者沟通。我们昨天晚上睡在车里面，我们的电源4个电源全部被冻坏，我们的采暖也无法正常工作了，也冻坏了，就连我们锯木头的电锯也冻坏了。你看冷到什么程度吗？就呼吸的都成了冰。太他妈冷了，真的是一点取暖的设备也没有啊，冻死了。今天买个他们俄罗斯的柴火炉。哎呀，这衣服咋穿呀？哎呀，这咋穿得穿？服了，擦一擦就行了呗。反正说是今天必须得买一个那个俄罗斯的那个大柴火炉，这个小柴火炉不行。哎呦，太冷太冷。刚才小崽说我俩硬扛，是昨天晚上真的是硬扛。哎呦，你看，这怎么会有冰呢？怎么会有冰呢？我衣服上面都有冰，你说怎么会有冰呢？哎呦，那不是硬扛是什么？你自己看，各姐们，你们看，哦，你看车里全都是冰。你看我这儿，取暖设备啥的都坏完了。今天买一个大柴火炉。我们现在准备去买个炉子，好漂亮啊！哇塞，你看，哇塞，好漂亮！咦，给你们看看我的模样，眼睫毛都有霜了。这边实在太冷，白天达到零下35-36度，晚上零下40多度。现在我和小仔来到了一个俄罗斯卖柴火炉的店，老大了，我们去选一选，看喜欢哪一个。这个炉子就是太矮了，不太舒服。这个炉子是可以的，但是这个炉子中间也不能做饭，只有个烟筒也不行。还有这种，哦，这个不错，这个炉子我喜欢，可以在这点火，然后这个地方还可以做饭，应该有烟筒哦，这里还有烟筒啊，这个可以，23000，哎，应该够便宜了，合人民币大概是2000块钱，1890，国内应该也是个价格。还有这一种太大了，放在我车里面不合适。买下来了啊，一共是30580卢布，最后定下这个炉子啊，因为还有一些烟筒啊，加起来一共是3万多，还可以。我自己本人还是蛮满意的啊。为什么买这个炉子呢？它一是可以做饭，它这个上面写着可以在57平方里面的空间里去做饭，包括保暖。那我们车里面才5平方，应该会非常非常热，也不会把我的其他东西都冻坏了啊。这个非常非常好啊，就买这个。现在我们的柴火炉终于买回来了，就在那个位置，老大了，可以带50平米，我们车里就5平米，应该会嘎嘎热，再也不用挨冻了。我现在准备把这个柜子直接给它拆掉，不要了，占老大位置了，把这个柴火炉安在那个位置刚刚好，烟筒是从这个地方出来，就好了。你看车里面多冷啊，都成什么样了，都结这么厚的冰啊，太可怕了。你看这，现在我准备把这个柜子给它拆了。这个不要了，这个在里面没多大作用，只是当个平排作用。我有那个柴火炉，在这个地方空间又大又暖和。现在可以了，冒烟了，着了。我换了个炉子，刚才那个炉子太高了，我们到时候坐在这个地方的时候不舒服。现在里面都结冰了，我们得
稍微化一下之后，我再把车里面好好的收拾一下，然后我再把这东西收拾一下。现在正式开始点火了，你看里面的水、油，再把这些东西都放在上面，都可以热的。以后我们可以吃热菜了，不用天天吃炖菜了，再也不用怕了。这刚买的炉子怎么坏了？咔嚓一下裂了。它要是不能够这么热，它为什么贴个瓷砖呢？这个玻璃上的冰啊，正在慢慢融化。看看这边，嘎嘎的，太好了！你在旁边啊，感觉到特别的暖。洗个衣服放在这儿应该能腾干。呀，太好了！这几个狗狗一直在我门口，给它块肉。再拿一块排骨给它。看着香，我们也想吃啊。看谁抢得到啊！你看3条狗，哎呀，那个抢不到。我们终于可以热乎乎的在车里面吃顿饭了啊，朋友们。我们发动机应该是明天到了之后我们继续出发。喜欢我们小两口的，给我们点个关注，点个赞，谢谢。